这是今年很火爆的豆豆凉席，摸上去像床单一样超级柔软，但躺上就会全身冰凉，比普通的凉席要凉得多。3伏天不开空调也不会觉得热，并且不用担心身上或者脸上留下凉席印子，非常好用。夏天不喜欢睡硬凉席的，可以试试这款又舒服又凉快又柔软的飞类冰豆豆凉席。它是冰丝豆豆的料子，凉而不冰，吸湿透气，像床单一样柔软，睡在上面舒适凉爽，特别适合贴身睡。夏天不开空调也不会觉得热。床内款的设计360度牢牢包裹住床垫，不会跑动，脏了机洗水洗都可以，洗过也不起球不变形。这是今年很火爆的豆豆凉席，摸上去像床单一样超级柔软，但躺上就会全身冰凉，比普通的凉席要凉得多。3伏天不开空调也不会觉得热，并且不用担心身上或者脸上留下凉席印子，非常好用。I love it.